Hello, welcome back to lesson three. 欢迎大家回来第三课哦。第三课是一个非常有趣的标题哦，它的标题是 The Museum of Value。The Museum of Value。通常我们呢很好玩的是博物馆，通常博物馆都会是呢展示一些比较让人家称羡的，或者是能够呢有一些记忆点的一些设计。但是这一次的博物馆呢，它是设计它的展出的东西竟然是 value 哎，来各位帮我把这个字画起来，value 这个字呢，它有失败的意思，我们把它动词写在旁边，它的动词是 fail 就是失败、无法的意思，fail to do something 这个片语，等一下我们在课文当中也会看到。When someone fail to do something, fail to make it，他失败了，没有办法去 make it，去做事，做成，把这件事情给做完，做出来，这叫做 fail to。好，所以 fail to do something，失败，无法做什么事，to 后面加原 V。那这个 fail 呢？fail 这个字，如果把它字尾加上 ure，这是一个名词字尾。好，这是一个名词字尾，ure 是一个名词字尾，那我们就是名词 value 就是失败，value 就是名词哈，失败，fail，value，所以非常有非常好玩，非常有趣的是这一课在介绍的是 value，the museum of something，the museum of 翻译成什么的博物馆，好，这个 of 也可以翻译成什么什么的，有关于什么的。所以，the museum of value 就是有关失败，在讲失败作品。好，有一个非常有趣的人哦，好，这个人呢，他把所有世界各地很经典的失败作品，他把它 gather 聚在一起之后呢，start 开办了他自己的博物馆。这个人在这边，等一下我们来看看他的那个网站，非常的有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好，这里呢，这个连接老师以后也是一样会放在我们的那个云端教室里头。那各位会点进来就会看到这个页面哦，这个页面你就可以看到它是接下来会有这个呢，opens July 1st，它会有卖票的讯息呀、啊，它什么时候做展出啊，还有它目前收藏了159样以上的 values，159样以上的这些失败作品。你可以看到呢，在这边展出，然后有它不同在不同国家的这些展示展列的方式。你可以看到说，innovation needs value，它的标题下得很好，innovation 就是创新革新。创新呢是需要 value，创新迎新的东西是 need，急需到 value 要有失败的。就像我们的中文有一句很常见的这个 phrases 用词，就是"失败为成功之母"。有没有看到成功之母的博物馆？你看，他还用了这个，他也蛮懂得我们华人的思维哦。失败为成功之母，对不对？Failure is the mother of success。要成功，失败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中间的一个累积的过程。所以他也把这个标语放在他的博物馆当中，哈，成功之母博物馆。那我觉得非常好玩的地方是呢，各位如果有机会进到这个网站来哦，我会希望你往下看，你可以看到它这个网站上面有许多的好 information，info 你可以看到 information。如果你有更进一步想要跟这位先生，他的名字叫 Samuel West，我们刚刚图片上看到的这一位先生，他的名字就是 Samuel，好，这一位 Samuel West，好，那他呢？他就会有一些联系的方式，for inquire 这个字就是想要更进一步的询问有关 Dr. Samuel West 作为一个 keynote speaker，如果你要请他当演讲者，这里就有他的联系方式，好，或者是有任何的对展出任何的想法，都可以去 contact 联系他。那这边呢，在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 previous 是之前哦，他在之前在各国的展出，其实在之前。2022年，也就今年哦的年初的时候，他其实有来到台北耶。各位如果当时候有看到这一则新闻，好，他是来到台北去做这样的一个策展。那2021年呢，他曾经去到美国，然后他也去了 Sweden，他也去了瑞典，他的House of Sweden，他去了瑞典的
著名的地方哈，Washington D.C.，还有去华盛顿特区去做展示，然后也去了这些地方哈，不管是上海或者是 Hollywood 好莱坞、Los Angeles，还有这些地方，他都有做定点各国的这样的巡演。那最好玩的是呢，如果你进到这个网站上来，各位可以点选这个叫 Virtual Tour，各位还记得这个单字吗？Virtual 叫虚拟，Tour 是展览、导览，所以如果你没有机会飞到瑞典，没有关系，我们也可以透过这个网站上的好提供的一个连接，你可以进到这个它的虚拟的展示空间，可以做一下了解这个里面的策展方式跟博物馆的内部结构。好，所以呢，我们来看看哦。如果你把它点选进去，他说你只要 sign in with email，只要点选用 email 的方式就可以进去了。哎，老师现在是没有办法按的。好，刚刚是可以的哈。那我们之后呢会把这个链接提供给大家，你只要按入你的 email，你就可以去做这样的一个虚拟的导览。好，那更好玩的是呢，各位有没有看到它的海报设计？有没有同学有对这个它的这个标题，它是 MOX，它的这个失败博物馆呢、啊，它的 logo 设计是这样哦，那就是这个 M，这个 M 呢其实可以有两个代表单字，它可以代表是 mother，它可以代表是母亲，对不对？它也可以代表就是我们的 museum，好，它是我们的 museum 的缩写，然后呢 of。The Museum of X，你看这个 X 这个是打叉的意思哦，表示就是我们刚刚课文当中看到的 value。课文刚刚看到了 value，好，所以呢，the Museum of Value 就是失败博物馆。好，那我们来看看这个呢，我们的 Samuel 呢，他做我们的介绍。I feel like every time I get a new box, I feel like it's Christmas. Except the stuff I'm unboxing is failing. Hi, I'm Samuel West, and I'm the curator of the Museum of Failure here in Helsingborg, Sweden. It's a collection of failed innovations that we can learn from. A teleguide. It's sort of like a pre-internet intranet. You could use it to find phone numbers. You could even do some simple shopping on it. The teleguide failed because Swedish Telecom had not negotiated good enough prices, so they actually lost money on each product that was sold. So the Itera plastic bicycle from 1982 was a Swedish national innovation failure. It was twice the price of a regular bicycle. It was unstable and it broke. This is the Ford Edsel from 1958. It was probably Ford's biggest mistake. To change gears, you push buttons inside the steering wheel. So instead of tooting the horn, it goes into reverse. It was mega hyped up. It even had its own TV show. Ford's problem was that they got their customers to install this fantasy. From a psychological perspective, the fiction of the future can be much greater than reality actually is. There was no way that the car could ever meet those expectations. Failure starts early on. When you break something as a kid, nobody goes, "Yay, good for you, you're learning about your environment." So failure is something that gets internalized quite quickly as something negative. We deal with failure and other painful sort of memories by ignoring them. The same way that the companies do. They fail with the product, and instead of learning from their failure, they move on to the next big thing. I could fill an entire museum with smartphones. This is a Microsoft Kin, cheap phone, nobody liked it. The Twitter Peak, completely useless device, people already had smartphones. This is the Iridium satellite phone. Too expensive, cell phones were cheaper and better. The Amazon Fire Phone had a buy button. People hated it. Okay, this right here is a DivX. It's a disposable DVD. So, disposable in the sense that you bought it, you took it home, and once you started watching it, you had 48 hours to watch the movie, and then it couldn't play anymore. This is not a rep.
好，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很好玩的哈，它的这个 Sweden 这个 Museum of Value 的介绍，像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就是 disposable 可以丢弃的 DVD，这很酷，对不对？在当时候是一个蛮新颖的哈，一个很创新的 innovation，但实际上在现实生活当中它又不好用。好，看了48个小时之后，它就会自行爆破。是非常有趣的创意，但是可能在真实世界上又很难使用。所以，我们接下来就来看到课文喽。来，我们刚刚看到的 M O X，对，我们刚刚看到它的介绍就是 Museum of X，Museum of Value。好，那么看看这一课的失败博物馆，在这个图片当中，你会看到我们的 Samuel West，他就是这个创办者。然后呢，你会看到接下来呢，Go Get 就是我们高露洁，她有创造这个牙膏产品，对不对？牙膏产品竟然也有出这个 Beef Lasagna，好，这个这种千层面的口感口味。还有呢，课文当中还会介绍这个 fat free，就是完全没有脂肪的零脂肪的这个品客，那好吃吗？他们是成功的商品吗？我们就来往课文当中进一步的认识他们喽。好，那接下来呢，请各位同学帮我把课文呢翻到第一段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一段。他一开始呢就给了一个问句，他问你 "What do an iPhone, an LED light bulb, and a Rubik's cube have something in common? Have in common?" 好，一开始就问，丢一个很大的问题要你去思考。各位，在我们生活周遭，这三个产品 A, N, B, and C 这三个产品，What do an iPhone, B an LED light bulb and C a Rubik's cube 这三个 products 这三个产品，What do they have in common？好，那我们看一下第一个片语，have in common。什么叫 in common？in common 这个介系词片语叫做共同的，common 共同的。那 have in common 就是表示他们拥有什么当做共同点，拥有什么作为共同点。所以帮我把这个 have something in common 有什么为共同点画起来。Have something in common，它是一个很漂亮的片语哦。Have something in common，所以 what do an iPhone and LED light bulb 这个 bulb 这个字是灯泡。好，所以 LED 灯泡啊，还有我们的 iPhone 啊，还有我们的这个 Rubik's Cube，就是我们的魔术方块啊，这三个作品呢，他们是 What do they have？他们到底拥有些什么 in common 作为共通点呢？好，那一开始丢这个问题，对不对？这个 iPhone 算是好的发明，它是卖钱的。LED 灯现在也世界各地哦，所有的房子外面的灯啊，或者是所有室内的灯，几乎也都是用这个 LED 灯了。再来就是我们的 Rubik Cube，我们的魔术方块。这三种作品，这三个作品现在是都是大卖的，对不对？大卖，而且还不断的革新，有不同的版本，有2.0、3.0。像我们的 iPhone 就出到13，对不对？LED 灯有出更多各种不同的款项，所以他们有什么共通点呢？They are，他说啊，他给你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结论。They are some of the world's most successful product。他们其实都有个共通点，他们都是一些全世界最怎么样、最成功的产品。他们是我们全世界最成功的产品里头的一些。好，所以帮老师把这个 some of 画起来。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 some of。这个 some of 呢，中文翻译成什么什么的一些。什么的一些，所以呢，它后面会加什么？它后面会加复数名词，有看到吗？所以这个 Prada 这里有加 so，我们把它标起来。这个 Prada 这里加了 s，为什么？因为复数嘛。Some of 呢，后面要加的是复数名词。好，它可以加复数名词，可以数的、可数的复数名词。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课本上面这一个产品这个字呢，它就是复数名词喽。好，Prada。那世界上呢，它有一个范围，就是这个世界，在这个世界里头有好多好多非常成功的，the most successful。好，我们来看这个最高级形容词，最高级形容词呢会有一个 the，
最高级要一个 the 要特定下来，对不对？然后呢，加上 most， 加上 most， 再加上多音节的形容词，再加上他想要修饰的名词。好，所以 the 要有一个 the， 用一个 the 来特定它，然后呢 most 加上多音节形容词。如果这个形容词它是单音节，如果它是单音节，我们就字尾加上 est， 对不对？像譬如说 the highest 最高的， the smartest 最聪明的，如果是这种单音节，你可以帮自己去做整理哦。好，老师稍微写一下好了哈，来各位看一下这边。这个形容词，我们来讲一下这个形容词哦。这个形容词呢，它是多音节。什么叫多音节呢？就是它的母音啊，有超过两个字以上的，这种叫多音节的形容词。多音节的，好，多音节的形容词啊，它的最高级是 the 加上 most， 好 ，the 加上 most 加上多音节形容词。那如果它是单音节呢，一样有个 the 要特定哦，因为它是最怎么样的嘛，最怎么样都要把它特定下来。那我们就会加 the 加上单音节，像我们刚刚举例的 smart， 老师写给你，单音节就是母音只有一个，只有两个的这种叫单音节，只有一个的这种单音节的形容词啊，我们就会在它的字尾加上 es。T， 好，所以举个例子哦，像这里多音节是 successful， 我们来检查一下它的多音节有几个。它的音节呢有母音 u， 对不对？然后呢 e 母音 e 母音 u， 你看哦，它有几个母音，一个母音，两个母音，三个母音，这就叫多音节。多音节形容词它的比较级最高级都是在前面加上 most，或者是加上 more。 那如果是单音节呢，音节只有单的，像 smart 来聪明这个字 smart， 这个 smart 来各位检查一下，它的母音只有 a， 只有一个，好，一个母音就是一个音节 smart， 那你看它的字尾就会加什么，我们的字尾就会加上 est， 它就变成最聪明的，就是 the smartestThe smartest product, the smartest person, 最聪明的人。好，所以呢，他说 they are, 他们这三个人，这个 they 指就是前面这三个作品，第一个 iPhone， 第二个呢 LED 灯，第三个呢 Rubik Cube， 就这三个作品。这三个作品呢，他们总共有什么东西 in common 呢？他们的 common 就是 they are some of， 他们是世界上的一些最 the worst。The world most successful， 世界上最成功的商品的一些，可以哈？好，所以各位有看见吗？留意哦，什么什么的一些，这个 some 它后面是可以加复数的，因为是一些嘛，所以产品也要加上 s， 要留意。好，再来，一般来说，通常来这个字 generally。Generally 这个字可以翻译成一般而言，好，有时候各位会看到翻译是翻译成一般而言，那我们课文这里呢，它把它翻成通常也可以哦。这种就是起承转合会用到的字，起承转合又会用到的字哈，放在句首打逗号。一般来说，通常而言，好，来 a product， 通常一件产品，通常而言哦，一个产品，它如果能够 succeed 的动词，是因为 for， 好，这个 for 是介系词哦，这个 for 是介系词，翻译成由于因为，好，把它写上去哈，这里的 for 是由于后面的三个 reason。For three reasons。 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句子的主词跟动词哦。各位可以看到主词是 a product， 有看到吗？是一个产品，既然是一个产品，是一个，所以动词用什么？诶，动词用单数哦，非常好。主词跟动词要跟着一起改，跟着一起动。主词是 a， 所以动词 succeed， 也动词要加 s， 单数动词。好，所以 a product succeeds for three reasons。 他说一般而言呢，如果一个产品要设计的好，要能够大卖，能够成功，这样的产品其实它都会有一个这样的特质。 The product 通常 usually succeeds
for three reasons。好，那留意这个 for。好，这个 for 是介系词，是表示因为由于。那因为它是介系词嘛，所以后面要加的是名词或 ing， 这里加的是名词。好，所以是因为这三个理由哦，因为这三个理由。那接下来我们要讲文法了，各位可以看到这个蓝色荧光笔画起来的这个字叫做 three， 因为三个理由。当你呢在特定的范围里头要讲三件事，在这个范围当中，同一个范围当中的三个东西，这时候有一个单位我们可以使用，叫做 one， 我们就可以这样说，其中有一个是什么 one， 然后呢 another， 另外一个是什么。好，当你要跟别人介绍一个范围里头有哪三样特定的东西，你就可以用这个句型，有一个怎么样， one is， another is， 然后最后一个呢再把它特定起来叫 the other， 最后一个。有没有看到最后一个都会有特定？好，最后一个都会有特定，这是个句型哦， one， another， the other。 好，通常是用在三个，通常是用来介绍三样东西，三个特定的东西，在一个范围当中的三样东西，各位就可以用这个课本接下来要介绍的 one another the other 来做一个表达的方式。所以我们先看看课文哦，你看他就会说 one reason， 他刚刚说是三个理由，对不对？大部分会成功的原因都是因为 for three reasons， 都是因为三个理由。所以 one reason 其中一个理由是 one reason is that it is useful，第一个理由就是这个产品要是有用的。好，帮我把有用的画起来， useful 有用。第二个理由 another， 另外一个理由 is that it is much better than older product， 另外一个理由就是它会比较好，比起 older， 比较老的前一代的产品，比旧产品还要 much better， 还要好得多。第三个理由也是最后一个理由，有看到吗？最后一个通常都要怎么样？特定起来，所以要个 the other 最后一个。 the other reason is that it is amusing， 最好玩就是要有好玩嘛。通常产品不但要功能有用，而且要比前一代的好，最后当然是要好玩啊。 amusing 它能够带来趣味，它是有趣的，能够有娱乐价值的。好，这个 amusing 各位可以把它翻成有娱乐的价值， amusing， 好，它是有娱乐价值哦，就大家拿在手上把玩是不会觉得无聊的，娱乐价值。像 Switch 它也算是一个有符合这个功能的，对， Switch 大家都很喜欢买回家里玩，因为第一个它很有用，对，它可以有健身功能、运动功能，然后大家在一起聚在一起要聚会的时候，也可以当作是一个很好的游戏。然后它比前一代的我们以前的那种 Sega 系列的游戏机盒又更多元，玩的方式更多元，所以它比之前的 older， 比之前的这些旧产品 older product 还要更好。那当然就是最后它 amusing， 它真的在有趣，它是带来娱乐价值。好，所以我们看有 one another and the other， 我们看看它的解释哦。这种就是指在限定的范围当中的三样东西，在限定的范围当中的一、二、三件事，我们就可以表达有一个叫 one， 你可以用 one 当代名词，也可以 one 加名词。另一个叫 another， 你可以用 another 就好，你也可以 another 后面加名词。最后一个一定要特定起来， the other， 你可以用 the other 当作代名词，也可以把 the other 后面加名词。好，我们来看看课本后面的解释。来，我们看到课文。好，课本的第二个文法，好，各位看一下课本，好，可以放到课本后面的文法，我们一起看。他说呢 one another the other， 你可以看到呢，你可以直接把这个 one another the other 当作代名词使用。当它是代名词的时候，它就可以直接当主词，哈，这个 one 可以当代名词， another 当作代名词， the other 当作代名词，所以呢就是直接后面加动词。那也可以把这三个东西呢，你看哦，也可以把这三个东西当作形容词。当它们是形容词的时候，其中一个的它后面就要加名词，对不对？ another 当作形容词翻译成另外一个的，它就后面会再加一个名词。 the other 也可以当形容词哦，当它们是形容词的时候，就是后面都会加名词。
好，所以我们看一下这个绿色的解释。这个 one, another, and the other 其实可以当形容词。当他们是形容词的时候，他们被当形容词的时候，就可以写成 one 后面要加一个单数名词，一个什么东西。Another 当形容词后面也加单数名词， The other 当形容词后面也是加单数名词。所以啊，来我们看一下它的写法可以变成这样，也就是说你可以像课本上的 There are three colors for the t-shirt， 对于这个 t-shirt， 对于这个 t-shirt 这个产品总共有三种颜色，你可以用一 One is yellow， 二 Another 另外一个是 orange，是橘色，第三个 the other is blue， 第三个最后一个是蓝色。各位可以看到，如果是用红色这种 one another the other， 用这三个直接当主词的时候，是他们是代名词，当他们是代名词的时候直接写就好，后面不用加东西。可是如果你想要把它当形容词呢，可以呀，你就可以这样写，把这个 one 变成 one t-shirt，有没有写得更仔细？ One T-shirt is yellow， 然后继续后面写 One T-shirt is yellow， 其中有一个 T-shirt 呢颜色是黄色，然后呢 another 可以写成 another T-shirt， 好，这个 another 你也可以把它写成 another T-shirt is orange， 另外一个颜色，另外一个 T-shirt 它是橘色的 orange， 好，也可以这样子写哦。第三个 the other 你可以把它写成The other t-shirt 也可以， The other t-shirt is blue， 好，另外一个 t-shirt 它的颜色就是蓝色。所以各位可以看到呢，你可以把它当代名词，就是 one another the other， 你也可以把它当形容词，就是后面就要加名词，而且是单数名词哦，要 one t-shirt another t-shirt the other t-shirt。所以最重要的地方就是要提醒大家，这个 one, another, the other， 它不但可以当代名词直接用，也可以当形容词，就后面加上单数名词。one 加单数名词， another 加单数名词， and the other 加上单数名词，这很重要哈，这个概念要有。再来就是要知道它的中文，它的中文翻译就是限定的，限定范围里头的三样东西，你就可以用 one, another, and the other。 好，你们看到 the， 它都有 the 哦，因为最后一个要被特定起来， one 或 one 加名词， another, another 加名词， the other, the other 加名词，这样的方式来互换。好，同一个范畴中的特定的三样东西，这样的一个修饰法可以值得学起来。好，所以我们再回来课文上面的，来我们再看一次哦。所以刚刚课本当中就有说，通常一个产品它如果能够 succeed 它能够成功，都是因为由于 three reason， 因为三个理由，因为是理由，好，这个理由有三样，所以它就用这三个来做表达。 One is， 或者是 one reason， two another， 你可以用 another 就好，你可以 another 加单数名词， another is， another reason is， 第三个 the other， 或者 the other reason。 好，那各位可以看到课本它把它写得很清楚，它后面都加上单数名词，我们可以直接就是写 one another and the other， 这样也行哦。好，所以呢这三个理由就是 one reason is that it is useful， 其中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它很有用，有用的 useful， another 另外一个， another 叫做另一个理由呢 is that it is much better than older product， 它是比较 than better， 它是比较好的，比起 older product， 比起那些旧产品叫 older product。 第三个也是最后一个要特定哦， the other reason is that it's amusing， 另外一个最后一个理由就是它很有趣， amusing， that's interesting。 好，接下来老师要讲一下绿色荧光笔的这个 much 的文法咯。各位帮我把这个 much， 画起来，然后帮我看一下下面这个绿色荧光笔的文法解释。
形容词如果是比较级的时候哦，如果是一个比较级形容词，前面可以再多加上这些副词，像 much、even、far、a lot、a little 这些副词来。